大家对这个红色的电话亭应该都看起来非常的眼熟，因为就英国的这一种嘛。那随着手机的兴起普及，那你也知道现在没什么人在打公共电话了，结果呢他们就被放到这个地方，仿佛像这个电话亭的坟场一样。好， anyway， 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企图，我们就看一下这边怎么介绍这个东西。所以他说的是这个 The Red Telephone Box Cemetery， 他真的叫它 Cemetery， 就是墓园坟场的意思，这样子。所以他是在英国北边小镇，在 North Yorkshire 这个地方的一个 small village。那它是一个 unique and nostalgic location。这个 nostalgic 就是我们说怀念以前的一些什么事情，会让你想起以前曾经有过的一个什么东西，这样子。所以有时候把这个字翻译成怀旧，大概也就够了。OK， 所以 showcase 出了 the history of public telephone boxes in the UK。所以电话亭你就用 box 这个字就没问题了，box 这个字跟亭这个字同样的一个概念，一个箱子这样子。好，那设计人是这样，是这个谁呢？ These iconic red telephone boxes once lined the streets of the UK， 所以曾经街上到处都是，不只是 UK， Bermuda and Malta 这几个地方。 However, as technology advanced and mobile phones became more widespread, these public telephone boxes became obsolete and were eventually removed from the city streets。Yes， 所以他们就变得怎样呢？ Obsolete 这个字我们真的蛮常看到，所以也不是说他们坏掉了，但就是没人用了嘛，被时代淘汰了。OK， 所以他们呢被淘汰掉了，就被从街上给移除掉了。那在1980年开始，他们开始移除这一些电话亭。So in the 1980s, the British Telecom Company began removing these phone boxes from urban areas.And relocating them to rural storage areas， 所以从这个 urban 的地方搬到了 rural 的地方。这两个字就是很相对的字，一个是都市 urban， 一个是乡村 rural。这个字还真不好念，有点舌头打结的感觉。rural， OK， 那这边就是去储放了，好，存放在那边。那 one such storage area is located in Carlton Miniot， 这个不太会念哈，但 anyway。所以刚刚这个照片就是这么其中一个地方，所以它其实是放在很多个不同的小地方，那只是其中一处这样子。So where hundreds of decommissioned phone boxes are found in various stages of decay， 所以这边有几个重要字，所以在这个地方有好几百个 decommissioned phone boxes， 我们这个就把它翻译成是已经除役的了 ，OK， 已经没有在使用了。我们就会把 commission 这个字变成否定的，变成 decommissioned， 然后是被动的，他们已经不再处于服役的状态，这样子。OK， 所以他们是一个 decommissioned phone boxes， 而且他们的状态还就每一个残旧破坏的程度不太一样。So in various stages of decay， 所以 decay 这个字就是我们说一个东西。凋零掉啦，残破了这样子。OK， so the site is part of an imperial service station, which once served as a maintenance facility for British Telecom。所以这里本来是一个，就是算是一个服务站之类的，所以它当作是就是这边可以做维修啦。那维修这个字我们也很常看到，我常提醒大家不要念错字，它念错的发音，它的发音是 maintenance， 不是 maintenance。OK， 没有这个字，有 maintain 没有错，但它的拼法也不一样 ，maintain。那左边这个是 maintenance， 好，所以是维修站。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这边有说了一下它的这个历史，所以 the red telephone boxes, also known as K6 kiosks, were designed in 1935 to commemorate the silver jubilee of King George V。 好，所以这句有点有趣，所以这个 telephone box 呢，它有一个别名叫做 K6 kiosk。K6 就算了，这不是重点。Kiosk 是什么？我们有时候把它讲成是一个小摊位之类的。好，像你在 shopping mall 里面可能会看到，哎，这边有一个小推车，上面卖珠宝啊，那边有一个什么，专门卖一些小小的保养品之类的。他们有一个真正的店面，那甚至是这边有一个服务台，我们都可以把这样子一个点称为 kiosk。OK， 好，所以我也不太确定中文用什么字是最精准的，但总之你有这个概念就好了 ，kiosk。好，所以它也被称为 K6 kiosks， 所以它是在这个1935年被设计出来纪念乔治五世的 Jubilee。 所以纪念这边用的是 commemorate， OK， commemorate， 你可以看得出中间有 memory 这个字， OK， 所以有时候我们来去很光荣的去纪念一件事情，我们就把它说成是 commemorate，
okay? Commemorate. The Silver Jubilee. 那我刚找了一下什么是 Jubilee。这个 Jubilee 是一种周年的庆典。可是这个周年多半是比较重要的一些。像你如果说啊，这我们结婚三周年纪念日，那你用 anniversary 就可以了。哦、或者说、哦、我们15年可能算是比较重要，因为有时候我们用五张单位嘛。啊，到12年结婚纪念日可能就没有。哎、欸，可是什么是 Silver Jubilee 呢？我刚刚找过是25周年。嗯 ，OK， 有点像我们像结婚什么啊，银婚、紫婚、钻石婚什么之类的，金婚好像。所以这个 Silver Jubilee 就是25年。OK， 所以 the 25th anniversary， 所以这是乔治五世在位的第25年。OK， so the K6 design was a streamlined bright red box with a dome roof。And a crown motif on the top， 所以这里有几个，甚至是托福雅思程度的字。所以它的设计呢是流线型的，所以流线型就是 streamlined， OK， streamlined 流线型。然后是很明亮的一个红色的箱子，那有一个 dome， 这 dome 就是那一种弧形的， OK。所以这不是 doom 哈，不是少打一个字哦 ，doom 这个字就是毁了哦，毁天灭地，世界末日。它是 dome 这个字加了一个 d 变被动的， OK， 所以有弧顶的 roof。以及它还有一个皇冠般的一个主题，所以这个 MOTIF 这个字就主题。我记得我以前教托福的阅读或之类的时候，或甚至有时候在听力的那个考试环节里面也会有，他说哦，以前古代的画壁画，那壁画里面有一些主题，那它的主题用的字就不是什么 topic， 也不是什么 theme 之类的，它用的是 motif 这个字 ，OK， motif。好 ，so these telephone boxes were not only functional, but also became a symbol of British culture and design. 所以他们不只是有功能性，而且还变成了一个文化的象征。好，所以这没问题。All right, 那再来最后一段。Despite their decline in use, the red telephone boxes are still cherished by many as a nostalgic reminder of a bygone era. Again, 有些不错的字。所以虽然说它已经没有再被使用，它使用的程度已经下滑了。但是呢，它还是被大家给珍爱着 ，cherished， OK， 被当成是一个就是刚刚讲的怀旧的一个提醒 ，a reminder， remind 什么东西呢？提醒你一个已经逝去的时代。所以这边有个词叫做，你知道不 ？gone 这个字 ，right， 就拜拜这样子。那把它写成 bygone， 那变一个形容词加个 era， 我们就把它翻译成是逝去的时代 ，OK。好，所以 this is a nostalgic reminder。Of a bygone era， 没问题哦，这写的蛮唯美的、哦、那有很多呢，他们这些电话亭你也知道嘛，拿来然后他就把它当成是一个装饰品啦或之类的、哦、所以 many have been repurposed for various uses, such as shower stalls, mini libraries, and art installations. Yeah, of course. 所以它被重新赋予了一个新生命，所以 repurpose 这个词很常在，像例如说我们重新装潢啊，或之类的，你把你的书房改建成了婴儿房，哎、欸，你看它的目的就不一样，对不对？本来是书房变婴儿房，因为你要生小孩了，你就可以说你在 repurpose 你的这一个书房啊、哦。所以说 ，my study has been repurposed into my baby's room 之类的。OK， the baby room 啊、哦。所以 repurpose 这个字在装修里面有时候会看得到。那所以它这个红色电话亭会被 repurpose 成各种不同其他的用途，好比说 shower stall 就是。洗澡的那个洗澡间、啊、一小一小小隔间就是 stall， OK， 或者小小的图书馆 mini libraries， 或者是艺术的一些这种安置啊或什么这些的。好，所以大概我觉得还不错。那最后一个字这边还有，所以这个 cemetery 呢就 serve as a reminder of the once ubiquitous presence of these iconic structures and their place in British history。所以这一个 cemetery， 好，这个电话的墓园就当成是又是一个 reminder， 又用了一次。提醒我们这个曾经一度随处都可见的这些电话亭、啊、以及提醒你的这个英国的历史。所以这里的随处可见用的字就是 ubiquitous， OK， the once ubiquitous presence of these telephone boxes， these iconic structures。 好， OK， 那我看了我都觉得啊，要是我今天有那么点钱，然后我住在一个够大的地方，我就去干一个回来，我相信我去搬一个回来说不定也不会怎样，因为反正就都已经是当垃圾一样了嘛，那对他们来说，可能哦，我要运回亚洲什么什么地方，他们还很高兴，然后宣扬国威之类的这样。所以，要是今天你有这个能力的话，说不定可以去搬一个回来，当成是你的一个 I don't know 装饰品这样子，在家里面或者在你的店里面或什么的。
好，所以如果你看到的话，如果你是一个店家，不管是餐厅啊或什么之类的，你说不定真的可以搞一个来玩。好啦 ，Anyway， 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